液压破碎钳张口25公分、32公分和42公分的，也就是这种张口，口跟口之间里边会多10公分。然后油缸也有大有小，双作用的，一个进油一个出油，用液压泵站带动，破碎墙体、混凝土都行。然后液压泵站的压力是65兆帕，电机4000瓦的，可以做380的电，也可以做220的电。油箱容量36升，46号液压油。当然也可以用柴油机液压泵站，根据您的要求来做。156-5340-1227派联小江。破碎钳也就是用液压泵站来带，没有什么了。这个压力阀、压力表，然后换向阀，2个油管接油口，这个是调压阀。里边有泵头，核心部件泵头，这个是电机，4000瓦的电机，小推车可以推着走的。厂家直销。这个我们的板材全部都经过热处理的板材，同样的厚度啊，看一下，同样的厚度，它的那个刚性更大，也就是钢板硬度更强一些。